明万历年间，本土戏班在佛山正大基委成立了琼花会馆，作为本土戏班行会会所。此为粤剧行会创始，火神华光也就由此成为粤剧行的祖师爷。相传嘛，华光先生呢，他本来是玉皇大帝的火神，火神来的。有一天呢，就是我们在民间做戏嘛，太吵了，太吵闹了。那玉皇大帝呢就不高兴，就派那个华光这个火神下凡间放火。就像我们从前是用吸盘做戏的嘛，就是火烧起盘了，但是华光先生呢，到了民间呢，看到做戏的人呢，做得蛮好，他也被吸引了，所以呢，他就不忍心把他们杀掉，或者是放火，他也不忍心，所以他就放了一些浓烟。继续放浓烟，就骗了那个玉皇大帝那我们戏班就可以逃过一难。因为这个典故呢，我们就奉那个华光先师就做我们就叫西服了。琼花会馆的面积比当时的祖庙还大，全馆共分3进，第一进是钟鼓，继后有可拆可合的临时舞台。第2进是琼花宫大殿，大殿前是天阶。第3进是会所，而琼花会馆附近就是佛山大基委河边的琼花水埠，方便坐红船的伶人上岸或到其他地方演出。因为当时在珠江三角洲之间呢，他们演戏呢就需要有一些交通工具嘛，刚才你说过啦，为什么叫红船呢？因为呢，在船头呢是红色的，有一些人说呢，就是整座那个整艘那个红船呢都是红色的，但是根据一些曾经在红船做戏的老前辈说呢，不一定整艘船都是红色的，只是船头有红色啦，还有呢就是船身呢有白色跟红色的夸然后呢就红船呢有个特色的就是它的尾巴是翘起来的，就是所谓龙头凤尾了。其实红船呢就不是单单一条的，红船呢就因为从前的戏班呢是很多人的，当时的行当也分得很细，很多地方容纳他们，所以当时候呢就有两艘红船的，就叫天艇跟地艇。天庭地庭。对，一艘红船呢，大概可以容纳140到160人啦。那船还挺大的。对，可以坐100多个人在船。对，还有呢，就是如果有一些戏班它不能够，因为如果是有天艇、地艇的话呢，就是叫全班。但是如果有一些戏班它不能够有两个艇就只有一艘的话呢，就叫半班后来呢，就除了这个天艇、地艇之外呢，因为布景也开始多了，道具也开始多了，所以呢又有另外一艘呢，就叫画船所以如果是船头红船，应该是有多少艘船呢？应该是3艘。